湖南山村惊现诡异索命鸟，传说它长有9头，叫声凄厉，听到它叫声的人3日之内就会七窍流血暴毙而亡。这种怪鸟真的存在吗？事情发生在湖南省常德市的一个小山村，当地村民最近发现树林中出现了一种怪鸟，它的叫声十分奇怪，听起来就像是动物受伤时凄厉的惨叫，可以传出好几公里远。很多进山采药的人都听过它的叫声，但谁也没有真正见过这只鸟。村里一位农民老张是一位鸟类爱好者，自从听说了这种鸟，他就茶不思饭不想，是要揭开怪鸟的神秘面纱。一日，他像往常一样进山寻找怪鸟，傍晚才回到了村子。村里人看他脸色惨白，走路也晃晃悠悠的，纷纷问他发生了什么事。老张连话都说不清，结结巴巴地表示自己遇到那只怪鸟了。村民十分好奇，纷纷问他怪鸟长什么样。老张不做回答，只说自己累了，要回家睡一觉。众人不好阻拦，心想也不急于这一时。不料老张进了自家房子就再没出来过，直到他的房子里飘来臭味，村民们才合力撞开了他的房门。但眼前的一幕让所有人终生难忘。老张躺在床上，早已变成了一具僵硬的尸体。